开始吧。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拍一期多多这个生活日常的视频，因为好多网友有非常多的顾虑，看完我这个喂狗的视频以后，说是不是经常饿着多多呢，还是狗有病啊怎么着？然后咱们今天就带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我是做这个线下宠物食品批发销售的，然后这是我一家宠物食品旗舰店，多多就在这个店里边寄养，然后现在带大家看一下这个狗什么情况。多多呢已经在我这儿寄养2个月了，因为这个主人从小没有时间喂养，经常在笼子里边关着，就是整天饥一顿饱一顿，所以说导致的现在多多就是吃东西就是那个状态，然后吃完东西以后也是挺正常的。然后现在咱们就日常拍一下，就是常规他吃东西的时候，好不好？然后多多呢一天就是2次，一次就是这个量。然后现在带大家看一下，喂一下。然后现在呢，让多多出来，然后看一下他的状态。他就是看到东西，走路的时候就有点激动。多多，就是日常就是这么个情况。然后拍视频的时候也是这样的状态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他身上一点都不瘦，确实一点都不瘦，而且特别肥。说实话，每天喂完它吃东西，然后我都得大扫除。然后再这样带大家看一下我的那个多多住的这个笼子啊，你把那个笼子打开，看一下多多住的这个笼子，门打开。这里边是紫外线杀毒的，紫外线杀毒，然后这个是排风系统，然后应该多多住的这个地方应该是。比如说比较舒适的，这些都是排风系统，然后每天消毒2次，就是这样。然后他吃完东西走路、活动了、玩了什么，这些都是正常的。一会儿可以带大家在外面看一下多多这个跑步的状态。然后这个地板是不滑的啊，因为这个好多狗嘛，我放出来好多狗。因为这些狗走路都是正常的，包括这个小狗，还有这个残疾狗，是我收养7、8年的一个后腿残疾的小狗。然后现在拍一下多多就是出来日常玩耍的时候，非常正常，其他的狗没有什么区别，就是吃饭的时候比较正常。坐下。刚做还会做，坐下，是多不舒服的，坐下，好一会儿，然后丢东西啊什么的都是正常的，然后来，好一会儿，来，好一会儿，然后反正就是这么个情况，也没有虐待狗，也没有说虐待狗，也没有说1个星期不喂啊或者怎么着。如果说真的1个星期不喂，这个狗也不可能是这样的效果，不可能这么胖。说实话，因为这个狗啊，跟其他普通的狗都要幸福，因为我这是专业做生产狗粮的，然后这个狗狗吃的时候绝对是最好的东西。然后如果朋友们有什么疑虑啊或者什么建议呢，可以给我下方留言或者私信我。然后感谢大家啊，因为关心多多的朋友，然后后期发一些多多的日常，多发一些他的日常，好不好？再见。